天是个好日子。什么好日子？今天是我们学哥学姐们的毕业典礼呀。哦，过了今天，他们将踏入人生中另一个阶段。哦，那关咱俩什么事啊？我们俩上来干嘛了？你看，这可不是他们的在道南学校的最后一天吗？我们也上来表示一下，向他们问声好啊。啊，问声好就行了？那可不是，怎么着，你还带了礼物？这底下合作的几百个学哥学姐们，你够送吗？去去去，我一个学生哪有什么礼物可送的，但也不能空手来庆祝呀。那我们该怎么表示庆祝呢？哎，你不是会一点快板吗？不如给他们说一段，好坏也算我们一点心意，不是？你说的没错，可是我这点玩意儿哪上得了台呢？不好意思。嗨，你就别谦虚了，赶紧的吧，让在座的学哥学姐们评价评价。你要是这么说的话，那我可就光着屁股抓小偷了。嘿，怎么说？胆大不怕穷。哦，你是说我们俩胆子大脸皮厚？没错，只有胆子大脸皮厚才敢在观众面前献丑，不是？啊，没毛病。今天我们为大家准备的节目叫数来宝。没错，这数来宝啊，是相声与说唱类比较难的一个节目，要求打哪儿就唱，看到什么点到什么，现场就得唱出来，唱出来的词儿还得合辙押韵，是这么个意思。咱俩啊也给老师使了这么小段，唱得不好请各位观众多担待。是啊，他脑子笨，一会儿唱错了别见怪。谁脑子笨？谁脑子笨？你才是蓝脑膜上帝窝呢。哎，这怎么说的呀？笨蛋。哎，你怎么开始骂人了？我骂你怎么啦？是你先骂我的。嗨，我就是怕你当着这么多观众的面一会儿唱错了出洋相。嗯，我帮你圆话呢，你这人怎么好赖不分呢？哼，我在班上被称为快板小能手，我会唱错好嘛，这还没怎么地呢就开始自吹自擂啦。什么叫自吹自擂啊？这板打的虽然不好，可是现编现唱我可是张飞吃豆芽。嘿，怎么说？小菜一碟儿啊。哟，那好，那今天我出题目，我来演唱。行，那我就给你出个现场的吧。好，对面坐着学哥学姐们，唱吧。啊，学哥学姐唱啊。这个你倒是唱啊，快点唱啊，唱唱唱唱唱啊。各位请看，这就是你们没见过的风牛。还疯牛病呢？那你倒是唱啊！不就是唱学哥和学姐吗？听着，哎，不是不是不是，您等会儿，您唱之前怎么还哎一声？这个不懂了吧？唱数来宝之前都得哎一声。这是？那是为了引人注意，就跟那个唱戏叫板一样。哦，明白了。哎，开始了。哎，叫您注意。哎哎，你没完了是吧？干嘛老加这个哎呀？这不是想词儿的吗？把实话说出来了。哎，这台下的学哥和学姐怎么啦？这英俊的学哥啊，还在夸学哥们。这漂亮的学姐们，现在夸学姐们了，公平公平。哎，有了，祝所有的学哥和学姐一帆风顺，二龙腾飞，三娘开泰，四季平安，五福临门，六六大顺，七星高照。等等，你这是过年啊？不能这么唱。当然，这全是新年贺词啊。好嘞，那我再来一段。祝所有的学哥和学姐，所有的希望都能如愿，所有的梦想都能实现，所有的等候都能出现，所有的付出都能兑现。这还差不多。再给你出一个。
哎，瞧咱们新加坡的中药店啊，中药店、哦、你这个跳跃也太大了吧。别废话唱啊。这都有哪些中药店呢？那可多了去了。这么的，你就先唱啊《愚人生》吧。愚人生，愚人生，听你的啊。哎哎，竹马一打响铃声，听我唱个愚人生。这愚人生你嘛要玩，我的快板就这么长。又完了？没错，好的东西嘛都比较少，这叫短小精干。行行，再给你出一个啊。哎，福华药店。这怎么感觉有点广告吆喝的意思啊？赶紧的吧。哎哎，大厨吧，你是唱福华？福华的店里卖鲜花。行，怎么了？福华店里有卖鲜花的吗？没有吗？好家伙，人家福华药店卖中药卖补品，这开得好好的，被你这么一唱，直接改卖鲜花的了。哦，那我唱错了？可不是唱错了吗？那咱重来。赶紧吧。哎哎哎，挡住吧，不进福华。福华的货物里哇哇，有时胡和天气，明目你就吃不起，吃完了都起烟钱的。在座的师哥和师姐，个个棒。啊，又没了？哎，你别走啊，我还没听过瘾呢。